洗衣机脏了，不用拆开清洗，用它就能搞定。到底是不是智商税？来，咱们先看视频。慢慢这个弯头伸到这个洞里面去，然后来回抽拉里面的小刷子，就是在刷洗衣机内壁的。你们看这个水里面的脏东西慢慢就刷出来了，要拆出来洗，就怕装不了，不洗用久了。视频同款这个洗衣机清洁刷子我就买回来了啊，价格很便宜，我买了4条。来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刷子啊，它的长度大概就50-60公分，它在顶上做了一个弯钩状，方便往那个洗衣机缝隙里面塞，两边都是刷毛，而且这个毛还比较硬。它这个手柄很薄，看，而且很软。那它真的能把洗衣机的内壁给它清洁干净吗？来，咱们马上试一下。来，大家过来看一下我这个洗衣机啊，看我这里面是非常干净的啊，看一点渣子都没有，看里面是装满水的啊。来，我现在把这个东西从这个地方塞进去，看它是很容易塞进去的啊，看现在就已经塞进去了。来，我现在就给它捅一下啊，就这样啊，这个很简单的，这样给它捅一圈啊。好了，来，摄影师镜头拉近看一下，看一下这里面这些灰尘，哇塞，没想到这么脏哦！我去，这东西可以啊。好了，这个洗衣机清洁刷子就测试完了啊，便宜好用，而且不用拆洗衣机。家里如果有需要的，可以整2个试试。